各位兄弟姊妹早晨，今日8月21日，纪念圣比若十世教宗，弥撒经文221版，经78版。本台弥撒意向为亡者何雪莲 Maria 灵魂安息代祷。主和他订立了和平的盟约，立他为王子，使他永远享有司祭的尊位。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愿平安与你们同在。各位兄弟姊妹，现在我们大家认罪虔诚的举行圣祭。我向全能的天主和各位兄弟姊妹承认我在思言行为上的过失，我罪我的重罪，为此恳请终身童贞圣母玛利亚、天使圣人和你们各位兄弟姊妹为我祈求上主，我们的天主，愿全能的天主垂怜我们，赦免我们的罪，使我们得到永生。上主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请大家祈祷。上主，你拣选了圣庇护十世，以天上的智慧和中途的勇毅精神维护公教信仰，并在基督内复兴一切。求你仁慈地帮助我们遵从圣人的教导，效法他的榜样，将来也能获得永远的赏报。因你的圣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他和你及圣神是唯一天主，永生永王。读厄则克尔先知书。那时上主的手临于我，上主的神引我出去，把我放在平原中，那里布满了骨头。他领我在骨头周围走了一遭，见平原上骨头的角很多，又很干枯。他问我说：人子，这些骨头可以复生吗？我答说：我主上主，你知道。他对我说：你向这些骨头讲预言，向他们说：干枯的骨头，听上主的话吧。我主上主对这些骨头这样说：看，我要使气息进入你们内，你们必要复活。我给你们放上筋，加上肉，包上皮，把气息注入你们内，你们就复活了。如此，你们便要承认我是上主。于是我遵命讲预言，正当我讲预言时，忽然有一个响声，一阵震动，骨头与骨头互相结合起来。我望见他们身上有了筋，生了肉，包了皮，但他们还没有气息。上主对我说：你应向气息讲预言，人子应向气息讲预言，说：
我主上主这样说：气息，你应由四方来，吹在这些被杀的人身上，使他们复活。我遵命一讲了预言，气息就进入他们内，他们遂复活了，并且站了起来，实在是一支极庞大的军队。上主对我说：人子，这些骨头就是以色列家族，他们常说：我们的骨头干枯了，绝望了，我们都完了。为此，你向他们讲预言说：我主上主这样说，看，我要亲自打开你们的坟墓，我的百姓，我要从你们的坟墓中把你们领出来，引你们进入以色列地域。我的百姓，当我打开你们的坟墓，把你们从坟墓内领出来的时候，你们便承认我是上主。我要把我的神注入你们内，使你们复活，叫你们安居在你们的地域内。那时你们便要承认我，上主言出必行。上主的话。请赞颂上主，因为他的仁慈永远常存。歌咏此曲的人是上主亲身所救赎的，由敌人手中救出的，从各地召集来的，由东西南北聚来的。他们在旷野和沙漠中漂流，找不到前往安居之城的道路。他们口渴而又饥饿，生命已经奄奄一息。他们于急难中因哀求上主，上主立即拯救他们脱离困苦，引领他们走入正道，走入可安居的城阙。愿他们感谢上主的仁慈，称颂他给人子显的奇迹，因为他使饥饿的人得到饱裕，他使肚饿的人享尽美物。阿利路亚。我的天主，求你教训我履行你的道路，引我进入真理之路。愿主与你们同在。恭读圣马窦福音。那时，法利赛人听说耶稣使撒杜赛人闭口无言，就聚集在一起。他们中有一个法学士试探他，发问说：师父，法律中哪条诫命是最大的？耶稣对他说：你应全心、全灵、全意爱上主你的天主，这是最大也是第一条诫命。第二条与此相似，你应当爱近人如你自己。全部法律和先知都是于这两条诫命。上主的话。刚才听到福音里面描述着有一个法学士，他来试探耶稣。他这个试探很特别，
问耶稣，法律中哪一条诫命是最大的？试探。其实我们很多时候都在试探着我们的天主，或者有些专登，大部分的都是不知不觉间。其实试探上主，即是好像我们第一篇的读经里面，藉着先知上主跟我们说，他说希望那时你们便要承认我，上主言出必行。其实我们去来试探我们的天主，试探上主，其实个心里面，其实就是个心里面未能够去来承认天主是我们的神，是我们的创造者、救赎者、圣化者。不知不觉间，或者怎样才能够在什么情况底下，我们都能够承认祂是我们的主呢？这个不容易，所以我们叫祂做信德。信德是一个天主赐给我们一份的恩赐，一个的恩宠来，不是说我们信就要信，不是，是一个恩赐。在这个的试探里面，尤其是倚住问他哪一条诫命是最大，他们没有想过耶稣的答复就是爱的诫命。他们想着的诫命的第一、第二、第三、第四，这样他来试探他。因为如果你任在十诫里面用任用一条来做大最大的话，可以用其他的东西来驳斥，这就不肯去来承认。但是主是真是我们的主，所以他用着一个的比喻，用着的比喻就是说，好啊，你人类是天主创造出来的，但最后的都要归于尘土。但是令到我们要相信的话，他说干枯的骨头 要所有的已经入土的了，已经化为骨头的了，但是他说你对他讲预言。而我们的天主真是我们的神，我们的创造者，他使到气息入回去，有回根，有回肉，有回皮，有了气息。这些天主想跟我们说的就是说，为什么我们还要怀疑，为什么还要去来试探。今天我们教会庆祝着我们的一个教宗庇护十世，庇护十世在过去那几天的圣人里面，很多时候都听到他们说、他们很多的圣人都是来自出身于贵族、抛弃了所有的金银啊，嘅财产啊。今日唔系啊，今日另外一个嘅圣人，佢嘅出身系贫穷嘅，一个村落里边嘅添。而佢嘅座右铭就系贫穷、谦逊、温和。其中一个好大嘅而家，佢嚟试探紧天主嘅就系好多人话：如果你谦逊嘅，你贫穷嘅，你温和的呢，就会被人虾，就会在这个世界上面实会真是贫穷，而且呢下面没晒，不能够跟人地争，在社会间不会有地位，不会有什么东西，贬低了贫穷，贬低谦逊，贬低温和，而想要那个现在着重于人的要同人地斗的，要冷酷的，要无情的。但是啱啱相反，庇护十世出身于贫穷，而就去到上到去做了主教，上到去做了教宗，一样继续以他的温和，以他的谦逊。但是他想告诉我们，这几样东西能够同样他庇护十世给到我们的榜样，他同时是很坚毅，他对于
维护教会、维护教理，佢好似一只老虎一样，对所有嘅异端，佢对现代主义一种嘅异端，列出晒几十条出嚟，佢嚟维护教理，甚至直到而家我哋仲感谢佢，佢嘅辉煌嘅领袖同埋教导。所以话啦，对于贫穷、谦逊、温和咩？佢同时间系可以坚毅、勇敢、坚贞，能够好好咁样去嚟维护我哋嘅教会。所以我哋唔好试探我哋嘅天主，我哋嘅天主系唯一，而佢所有嘅事嘅都会言出必行。尤其是在爱德方面，爱德方面的话，所以庇护十世另外一个他座右铭的，在他的主教和教宗的徽号上面都有写着 Instaurare omnia in Christo， 在基督内复兴一切。在基督的里面，基督是什么？基督就是在贫穷、谦逊、温和，还有最重要的就是在爱里面，有住爱，有住天主嘅爱嘅贫穷嘅谦逊嘅温和嘅，就亦都以住爱好坚毅嘅忠贞嘅贞洁嘅勇敢嘅，甚至连死亡都唔害怕，何况系所有嘅困难？因为我哋明知道终有一日，正如喺第一篇读经里边提醒咗我哋，就算我哋面对住死亡，但系我哋嘅主会将我哋复活。依句就是我们的信德之一，希望我们好好地来想一下，今天庇护十世给了我们这几样东西，希望我们能够明白，原来贫穷、谦逊、温和，只要在基督的，在基督的，尤其是基督的爱里面，能够复兴一切，将我们的信任摆回于主，我主，我的天主，去承认我们的天主是我们的创造者，是我们的救赎者，是我们的圣化者，将一切的事都在基督里面去看、去做、去跟，将会就是复兴一切，尤其是我们的爱心，这样我们会发觉我们的生命很有意义、很开心，还有面对着种种的困难的时候，都会继续去传扬福音、维护教会，来保卫着我们所有基督所俾到我哋嘅教导嘅。上主，万有的天主，你赐给我们食粮，我们赞美你，我们将大地和人类劳苦的果实麦面饼呈献给你，使成为我们的生命之粮。上主，万有的天主，你赐给我们饮品，我们赞美你，我们将葡萄树和人类劳苦的果实葡萄酒呈献给你，使成为我们的精神饮品。
各位兄弟姊妹，请你们祈祷，望全能的天主圣父收纳我和你们共同奉献的圣祭。上主，求你悦纳我们的献礼，使们听从圣庇护十世的训诲，诚心诚意以信德举行这神圣的奥迹，因主耶稣基督之名，求你俯听我们的祈祷。愿主与你们同在，请举心向上，请大家感谢主，我们的天主。主、圣父、全能永生的天主，藉着我们的主基督，我们时时处处感谢你，实在是理所当然的，并能使人得救。你恩赐教会今天欢庆圣庇护十世的纪念，你藉着圣人的圣德生活，鼓励我们效法他的榜样，你藉着他的宣讲教诲我们，并因他令你喜悦的祈求时常保佑我们。为此，我们随同天使和各位圣人同声歌颂你，赞美你，不停地欢呼：圣圣圣，上主万有的主，你的光荣充满天地，欢呼之声响彻云霄。奉主命而来的，当受赞美，欢呼之声响彻云霄。上主，你实在是神圣的，你是一切圣德的根源。因此，我们恳求你派遣圣神，圣化这些礼品，使成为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圣体、圣血。他甘愿舍身受难时，拿起面饼，感谢了，分开交给他的门徒说：你们大家拿去吃，这就是我的身体，将为你们而牺牲。晚餐后，他同样拿起杯来，又感谢了，交给他的门徒说：你们大家拿去喝，这一杯就是我的血，新而永久的盟约之血，将为你们和众人倾流，以赦免罪恶。你们要这样做，来纪念我。信德的奥迹。上主，因此我们纪念基督的圣死与复活，向你奉献生命之粮、救恩之杯，感谢你使我们得在你台前侍奉你。我们恳求你使我们分享基督的圣体圣血，并因圣神合而为一。上主，求你垂念普世的教会，使你的子民
皆同我们的教宗方济各和我你卑微的仆人与所有主教以及全体圣职人员都在爱德中日趋完善。求你也垂念怀着复活的希望而安息的兄弟姊妹，并求你垂念我们的祖先和所有去世的人，使他们享见你圣容的光辉。求你垂念我们众人，使我们得与天主之母同贞荣福玛利亚、她的正配圣约瑟、诸圣宗徒以及你所喜爱的历代圣人共享永生，并使我们藉着你的圣子耶稣基督赞美你、献扬你。全能的天主圣父，一切崇敬和荣耀，藉着基督，皆同基督，在基督内并联合圣神，都归于你，直到永远。我们既遵从救主的训示，又承受他的教导，才敢说：我们的天父，愿你的名受显扬。愿你的国来临，愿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间，如同在天上。求你今天赏给我们日用的食粮，求你宽恕我们的罪过，如同我们宽恕别人一样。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但救我们免于凶恶。上主，求你从一切灾祸中拯救我们，因赐我们的时代得享平安。更求你大发慈悲，保佑我们脱免罪恶，并在一切困扰中获得安全，使我们虔诚期待永生的幸福和救主耶稣的来临。主耶稣基督，你曾对宗徒们说：我将平安留给你们，将我的平安赏给你们。求你不要看我们的罪过，但看你教会的信德，并按照你的圣意使教会安定团结。你是天主，永生永王。愿主的平安常与你们同在。请大家互祝平安。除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垂怜我们。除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垂怜我们。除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赐给我们平安。请看天主的羔羊，请看除免世罪者。蒙召来赴圣宴的人是有福地。主，我当不起你到我心里来，只要你说一句话，我的灵魂就会痊愈。主啊，一切你都知道，你晓得我爱你。
请大家祈祷。上主，我们的天主，我们在庆祝圣比护十世的纪念日，分享了天上的圣言，求你藉这圣事的功效，使我们保持恒久的信德，并在你的爱内团结共用。因主耶稣基督之名，求你俯听我们的祈祷。愿主与你们同在。愿全能的天主、圣父、圣子及圣神降福你们。弥撒礼成。圣人罗格随役主保重。天主，你曾垂允圣罗格恳切之祈求，因赐他作瘟病之主保，使凡因圣人之名求他保佑者，驱得免疫症之害。我们恳求你，因赐我们因纪念圣罗格圣人和他的功劳，赖他的转求，除免我们神形诸疫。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阿们。大圣罗格。